圣诞节是越来越近了，所以今天我们继续圣诞的主题，来做一些可爱的杯子蛋糕。蛋糕体还是用我之前分享过的全蛋的海绵蛋糕。先来做一些准备工作，记得这个时候就可以先160度预热烤箱。鸡蛋不用分离蛋清蛋黄，直接加入白砂糖打发。打发至这样，体积明显的变大，并且提起打蛋头，滴落的面糊痕迹不会很快消失的状态就可以了。然后筛入低筋面粉，从底部挑起面糊，再轻轻的压下去，不要画圈搅拌。最后再倒入植物油，以相同的手法把它们拌匀。可以把面糊直接倒入纸杯中，但是我更喜欢先把它们倒入挤花袋，再挤入纸杯中。我觉得这样的操作方法更加方便。面糊挤入纸杯，八分满，然后在桌子上轻轻震两下，送进预热好的烤箱，160度烤20到25分钟。出炉以后不用倒扣，放凉即可操作。圣诞树我用的是这一款花嘴。现在我们开始做一款简易的奶油霜。50克的黄油室温软化以后，加入10克的糖粉，打发至体积变大，颜色发白，然后分三次加入70克动物性的淡奶油，每一次都确实混合均匀以后再加入下一次。关于挤花，你可以用各种你喜欢的奶油霜或者是蛋白霜。我觉得最好吃的其实还是纯纯的淡奶油，但是马来西亚的天气太过炎热，如果单纯只是用淡奶油的话，放在室温很快就会融化。意式蛋白霜虽然可以相对较长时间的保持花纹的美观，但是制作起来我觉得还是稍微有一些繁琐，所以就在淡奶油里面加入了少量的黄油，也算是一个简易的奶油霜吧。好了，我们的简易奶油霜就已经做好了。因为过后我需要用到一些原色的奶油霜，所以我先挖了一部分装进挤花袋中，然后在盆里剩余的奶油霜中我挤了两滴绿色的色素。搅打均匀以后也是一样，把它们装进挤花袋中。白色的奶油暂时不用的话要放入冰箱冷藏，但是要提前几分钟取出回温才使用。取一个杯子蛋糕，先在中间挤少许的奶油霜，起到固定草莓的作用。当然你也可以用牙签，但是因为是给孩子吃的，我觉得牙签可能还是有刺到嘴巴的风险。其实你也不会故意倒着去拿它，所以并不用担心草莓会掉下来。然后就如视频所演示的这样，由下至上一圈一圈挤上我们的奶油霜。说真的，我是一个挤花手残党，但是你看这款蛋糕也没有被我做得很难看，说明操作起来真的不那么难，绝对可以尝试着做一下哄家里小孩开心。是不是看起来已经很像一棵圣诞树了？接着准备一些圣诞主题的糖珠，然后就地取材，借用了孩子小星星形状的谷物早餐。五角星放在顶端，圣诞糖珠按你的喜好随意的摆放，是不是很好看，也非常的有圣诞气氛。还有多出来的草莓，就很随意的再做了两个圣诞老人。挤白色的奶油霜在杯子蛋糕的表面，草莓从中间拦腰切断，再在中间挤一些白色的奶油霜，然后拼装起来，可爱的雪人就已经大概看得出样子了。眼睛我用的是黑芝麻。一个简易的圣诞老人就做好啦。还记得上一期我分享过可以吃的小松果吗？也是直接把它放在杯子蛋糕上，又是另一种形状的圣诞主题小蛋糕啦。感谢大家今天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和分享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不错过我每一次的更新。我们下次再见。